1月21日，资深演员谢贤、米雪、黄浩然、李诗华等人在电视城出席剧集《法政先锋六》的半身一致。四个校址今次是为了老搭档学姐而接拍这部剧，但由于自己年纪已大，也许这部剧是最后一次的合作。啊，谢谢谢谢谢谢！不，你演完这个，你跑不了了。我你跑不了，绝对，因为我老了，年纪大了，我现在是电影圈里面最。年纪最大的一个，真的吗？真的真的，所以你说我跟你们见完今天再见，再见。学姐听到四哥是为自己而接拍戏，感到非常激动，希望对方不要为此而吸引。更爆在剧中经常被四哥欺负，我们一定要支持四哥，让他演完再演，演完再演，好。真的，客串一天两天也可以。没有没有没有，真的没有。嗯，但是在这个戏里头呢，他很火啊，他演这个师傅呢，常常欺负我呀。戏里头啦，戏里头。不过，饰演法医的李诗华坦言，每天要解剖很多不同的裸体，特别是遇到要检查戏中演员下体的场面，感到十分尴尬，但同时也对演员们的专业精神更为佩服。对对对，然后他要把他的腿打开呢，我觉得有点尴尬。但是其实我觉得他很专业，因为他其实没动，然后他没有感觉，就是没有感觉的。我觉得他真的是很专业，因为我们拍的时候很多男生的工作人员都是男生，差不多全都是男生，然后他们都是脱了，只上了一些底裤，所以真的是他们，我真的很佩服他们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